他妈的，你肯定不知道啊！那些大老板戴在手上的百达鹦鹉螺，公价将近100万的，他们真实拿货行情要多少？鬼市这边过来揭秘一下。妹妹，这个蓝面的鹦鹉螺怎么拿呀？这只给你399。这种是蓝宝石镜面的啊。对啊，看一下夜光咯，看呗。很饱和啊。用的什么机芯啊324 ETA 锐机。这种都有做防水的哈。有啊，3级100米啊。看一下啊，能保吗？保3年啊。行。储存动力多久啊48小时。可以啊，给我带一套。OK。